各位朋友，大家早安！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21号台风康瑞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康瑞台风在今天清晨2点已经减弱为轻度台风，而目前呢，随着它持续的往东北方向移动，它的强度也是持续的减弱。目前清晨6点，它的强度呢，近中心风速是每秒28公尺，还是轻度台风。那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它的位置呢是在马祖的东方大约80公里的海面上，而随着它逐渐的往偏北东转东北的方向移动，会持续的远离我们，而且它移动的速度也是蛮快速的，大约时速有30到40公里左右。那不过呢，在今天目前为止呢，它的暴风圈呢还是影响到我们的中部以北地区，它目前的暴风半径是180公里，所以可以看到目前的陆上警戒区域还是包含了彰化以北的以及宜兰的这一带，以及还有马祖。那我们在海上的警戒区域呢，也是包含了台湾的北部海面、东北部海面，还有台湾海峡北部，还是要提醒海上的航行作业船只严加戒备。那在陆地上面呢，风雨上面今天还是有一些风雨，还是要持续的留意。我们来看到目前的雷达回波图，从回波图上可以看到，台风眼呢，台风的中心还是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见到这样子的结构。那未来它的方向逐渐的往北东转东北的方向移动，而它附近呢还是有一些对流的云系在影响，而它在南边呢是属于一个比较偏向南西风的环境。可以看到，在台湾的西半部这一带，有时候还是会有一些阵阵的雨势出现。那在东半部呢，则是一些更为间歇的降雨，雨势会相对来说比较小一些，但是今天的风力还是比较偏强。那我们先来看到降雨的情形，以雨量的观测上面呢，可以看到这是从我们今天目前为止的累积雨量，主要呢都是分布在中南部的这一带。这主要是由于台风北上的时候呢，转成西南风之后，除了为了山区带来比较强的降雨之外，整个平地部分呢也有一些雨势进来，所以说目前呢比较大的累积雨量可以看到，在台中市接近山区这附近呢有150毫米以上，云林嘉义的这一带呢接近山区的地方，像嘉义也有170毫米，云林部分是100多毫米，高雄市的山区雨量也是比较大一些。那我们也稍微看一下从昨天到今天为止的整体的累积雨量，主要呢在桃园以北还有东半部的这一带，尤其东半部都是相当大的雨量，像是花莲县来到1000毫米以上，宜兰县有800毫米以上。那至于在高雄平地这种山棱线的部分呢，也有500、600左右的降雨。所以说在整个连续降雨的情形，山区附近的土质也可能会比较脆弱一些，所以今天降雨虽然是一个逐渐减缓的趋势，还是要留意。我们看一下未来的逐6小时降雨趋势，在今天清晨呢，大致上会以西半部这一带还是有一些间歇的降雨为主。不过可以看到，随着台风的逐渐远离，整个雨势上面减缓的速度也是比较快。那稍微还是留意在今天的白天的西半部，尤其像是在山区部分，还是可能会有一些大雨或是较大的雨势。那至于到了下午晚间之后，整体的降雨趋势都是明显减缓的。那至于呢，在未来的风力的部分，今天的雨是减缓的比较快，但是风力上面呢，还是要提醒，还是会有比较强的阵风。在今天，随着台风的中心来到在海峡上面，整个风场上面呢，比较偏向偏南到西南风。可以看到，在沿海部分，甚至西北边这边境内陆的地方，还是有较强的阵风，以及在东半部的这一带，沿海的空旷地区，还有东北角，都还是可能会有较强的阵风。在今天的上午开始呢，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远离，在台湾附近的沿海，虽然风势上面有稍微减小趋势，但是还是可以看到沿海还是有这种比较偏向8到9以上的强阵风。那一直到了下午晚间之后呢，这样子强风的趋势是逐渐的减小，但是我们还是要提醒，像是在西北沿海、东北角东半部的这一带，在后续的沿海空旷地区都还是要留意强的阵风。那所以呢，我们再来看到目前我们持续发布的陆上强风特报，在今天的清晨还是要提醒，在基隆北海岸跟马祖可能有11级左右的强风。至于在我们的沿海部分，苗栗到云林、新竹以北，还有宜兰、花莲的沿海空旷地区，以及兰屿绿岛，还是要留意9到10级的强阵风。至于在今天的白天开始，随着台风北上远离，整体的风势上面呢，稍微减小一些。马祖在台风比较靠近的部分，还是要留意局部可能会有11级左右。那在
9到10级强阵风的部分呢，提醒在云林以北的沿海空旷地区，还有基隆北海岸以及兰屿绿岛这个部分，都要留意沿海的比较强的阵风。那至于在海面上的浪的部分，那浪高虽然是有比较开始逐渐的减小，但是可以看到整个浪上面的分布呢，还是在台风的附近会有一些比较偏向6米左右的巨浪。那在我们的沿海可以看到西北沿海东半部以及东南部的这一带，浪高大约呢会有3到5米左右。至于在西南沿海，虽然稍微的比较减小一些，但其实整体来说，这个蓝色部分都是1.5米以上的浪高。其实台湾附近各海面的浪都还是不小。而且未来呢，在台湾附近以及各个离岛、澎湖、金门、马祖、兰屿、绿岛，都还是可能会有长浪发生，所以前往海边活动还是要特别的注意安全。所以说呢，我们来总结提醒大家，康瑞台风呢今天是逐渐远离的过程，但是呢，目前台风它逐渐的通过马祖的东方近海，这附近的风浪比较大，而且也要稍微留意一点风雨的情形。今天白天开始，各地的雨势会比较缓和一些，但是呢，风力上面还是要特别留意。那在山区还有新竹、苗栗这一带以及中部，可能雨势上面相对比较大，还是要留意。至于受到连日降雨的影响，我们在山区的土质可能会比较脆弱一些，而且某些脆弱的路段也可能会有出现坍方落石的情形，所以行车用路都要多加注意安全，非必要也请尽量避免前往山区活动。那我们在海面的部分呢，也是要多加留意海面上的大浪以及沿海的长浪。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